苏医师，最近又热又常下雨，天气不稳定，小朋友一直流鼻水、鼻塞，好多家长在线上询问说是不是感冒了，想要预约中医调理。这个其实不一定是感冒哦，也有可能是过敏性鼻炎。过敏性鼻炎其实是一种由环境中的过敏源造成鼻腔发炎的一种疾病。那常见的问题呢，除了我们知道的打喷嚏、流鼻水之外呢，也有可能伴随有鼻塞、眼睛痒，还有鼻子痒的问题。那过敏性鼻炎其实是常见的过敏三部曲的其中之一。那如果说在小时候没有把它处理好呢，也有可能就是会一直持续到成人，造成一个很大的问题哦。是啊，原来我现在一直过敏打喷嚏，是因为我小时候没有顾好吗？没错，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过敏性鼻炎呢，其实跟中医的肺、脾、肾三个脏腑的虚损很有关系。如果三个脏腑的正气不够呢，就很容易受到外来的风寒或者是其他的干扰因子所影响，那就很容易造成反复的打喷嚏、流鼻水，甚至发炎的这样子的情况。那从中医来讲，过敏性鼻炎我们可以分成急性期跟慢性期来去做处理。急性期呢，我们会采用疏风清热的方式；那慢性期呢，我们就会健脾益肺，让脏腑的正气恢复，这样就不会有一直反复的发炎，造成打喷嚏、流鼻水的状况。并且我们除了吃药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搭配雷射针灸还有穴位敷贴的方式一起来做处理。但不要忘记，过敏性鼻炎只是过敏三部曲的其中之一，那一定要经由专业的中医师来去帮你做评估，这样才可以一次的调整好过敏性的体质哦。那其中一个是过敏性鼻炎，那另外两个是什么呢？那就到时候再来诊间，我们再一起来找答案喽。